煥斑斕色彩，穿越千年而不褪色。它便是唐三彩燈。呢盞燈通高44.4厘米，座徑22.6厘米，由上至下分為燈盞、燈柱、燈座3個部分。頂部嘅燈盞如同一朵盛開嘅蓮花，下方連住竹節狀嘅燈柱，底座則刻有精美嘅寶相花同埋歷史紋飾。喺佛教文化裏邊，蓮花象徵着淨土同埋純潔，寶相花被視為佛像莊嚴之上，歷史則是守護嘅化身。作為罕見嘅頂部設盞的三彩燈，佢點亮咗歷史，讓我哋看見了開放、自信、包容嘅聖堂。